Hello， 大家好，是我 Grace， 欢迎来到我的 channel。今天的片有点不同，因为我通常会拍关于学语言的片，但是我觉得你们不是很熟悉我，还有我想我们熟悉多一点，所以今天我会分享一下关于我的东西。OK， 我们开始了。一，我在爱尔兰出世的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但是我讲英文的时候，我的口音有点奇怪，是一个爱尔兰和伦敦口音的融合。其实有人说他们觉得我的口音好像美国的口音，但是我不同意，你们觉得呢？二，我已经住了在伦敦五年了，下年的四月会六年。三，我爸爸妈妈是尼日利亚人。四，我最喜欢的食物是披萨。如果我日日都只是可以吃一样食物，我会选披萨。我日日都可以吃披萨。如果你不喜欢披萨的话，你有点问题，你有点痴线了。五，我最喜欢的甜品是蛋糕，朱古力味。六，我懂弹琴。七，我最喜欢的颜色是绿色，但是我都很喜欢紫色啊。啊，我揀唔到啊！八，我身高是1.72米，我几高嘅？九，我好中意去旅行，我将来好想去好多唔同嘅国家旅行。十，我好中意睇关于爱情嘅书，我觉得好得意喎。十一，我唔识游水。十二，我好中意睇电视同埋睇戏，我可以成日睇 Netflix， 冇问题。十三，我唔中意雪同埋冬天，我觉得英国太冻啦。我最中意嘅季节系夏天。十四，我系基督徒嚟嘅。十五，我超惊飞蛾，真系好惊啊！唔可以睇一张相，唔可以。十六。我最喜欢的雪糕口味是薄荷朱古力味。十七，我不可以吹口哨。我已经试过很多次，但是我不得的。十八，我每个朝早都会吃早餐，90%是吃麦皮，我很喜欢吃麦皮。麦皮好有营养，同埋好好食，好正啊！十九，我冇咗 YouTube 会死啊！我日日都睇 YouTube， 我好中意睇 YouTube。二十，我非常中意睇日本动漫，我已经睇过超过100套动漫。OK， 大家是咁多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呢条片嘅话，唔该俾我一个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好多谢大家收睇呢条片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